哎，老妹儿啊，别着急啊，一下就好啊。你别笑。哎呦我的妈！Run. 不好意思，孙梦轩，咦，他妈了个逼！多大了？这个操作你要把我震碎！一点反应都没有啊，都吹了一个小时了。哎呀，打个电话。喂，那个秘书啊，你过来接一下我呗，我那个车给爆胎了。啊，你那个现在是高峰期了，不要开车过来啊，开那个飞机过来就可以了。好的。喂，儿子啊，在家吗？把我们的大炮拉出来，看到天上有飞机的话给我轰下来。吹牛逼谁不会啊？有人狠心离开，有人一生等待，那有什么苦尽甘来？谁大心欢动就爱，曾一次痛快。哎呦我的妈！在哪里？
姐不可以，小姐小姐小姐，闭上眼睛，小姐。哎呀！关的地呀，妹妹关关的天，妹妹关关的青纱帐，妹妹关关的米粮穿呐，妹妹关关的蝈蝈叫啊，叫的那么甜呐、啊，妹妹关关的花儿鲜，你说美观不美观？你只能够吃白粥，你莫走，我要走。I love you， 爱你个头。你莫走，我就走。送你了，你吹牛。你确定要走吗？我确定。保安。这娘们可不像好人呢！哎呦我的妈！